请真爱，如果不爱，你别伤害。不是你请个老爷们都不听那好老娘们儿，你说啥？我伤你啥了？你问谁呢？不咋的，我想到烂腰子了。你给我戴绿帽子了？证据呢？对，你自己看。这我朋友刚从国外回来。哪朋友？我怎么不知道呢？真的吗？国外回来就能这样吗？你看着啥是啥呀？那脸都快贴了，你自己瞅。我啥人你不知道呗？我知道你啥人有啥用啊？我不知道他是啥人。反正再说了，男人最了解男人。憋回去。闭嘴，走，干啥去？我领你找他去呗。你俩是想站在我对面嘲笑我吗？我跟你说，大哥不必，我自己可以走。疼，点的慢悠的，难道别瞅瞅了？憋回去。干啥呀？都没化妆呢。你试试看，是他不？不是，哥们，你认识我呀？是的。你慢悠的，能快点的？哎，疼。怎么？你看我俩能有啥事儿？怎么吵架了？哎呀，帅哥，哎，你别碰我，没事了。上楼啊，姐们儿。上干啥？没完了。哎、你能别老打我？我行李吗？啊。走啊。走。哎，下次记得来玩。你刮刮啊。你躲猫腿。